新城乡各街6号的上午盛大举办了111年度模范父亲暨孝弟楷模的表扬活动，乡长何礼台亲自颁发了奖牌、奖品等，主办单位也特别安排家属上台和受奖的模范爸爸合影，场面是相当的温馨感人。活动首先安排由湖泊可爱小朋友和原住民青年来表演轻松精彩的舞蹈，现场掌声此起彼落。新城乡各界6号上午盛大举办110年度模范父亲及孝弟楷模表扬活动，这是在回南湾办理。而今天的表扬大会是由乡长何礼台主持，包括李伟福跟其先员邱光敏、郑宝秀、花莲县青年发展中心会长林良珍、乡民代表会副主席张美华、乡民代表邓可平、陈伯昌、林志胜、傅伟豪、梁玉华、田金峰、村长联合会长何礼峰以及各村村长、部落同务等应邀管理。乡长何礼台只是表示，除了恭贺各奖的各村各部落模范父亲之外，并特别祝福所有的爸爸们父亲节快乐。今天是一个值得庆祝的日子，再过两天就是88节，歌手特别挑选在新城乡最漂亮的饭店回南湾这个地方来举办重要的父亲节及孝弟楷模的一个表扬。父亲是家里的一座山，经常可以听到另外一半自己的太太讲，我的老公就是我的山，就是我的靠山。为什么形容他是一座山？就是伟大，对这个家庭的付出可以说是让家庭得到温暖，所有家庭的大小事务完全要来承担，就像一个大家庭一样，新城乡是一个大家庭一样，所以任何的一切乡长要负起完全的责任，这就是父亲在家里面扮演重大的一个角色。你想一个家庭失去重心之后，不是各方面会令人担忧，尤其今天受奖的各位父亲们，除了在自己家庭里面担起重任养家糊口、养儿育女的这个重要的工作以外，对于家庭社会也付出重大的一个贡献。再来，为什么要办理孝悌楷模？百善孝为先，百善孝为先。现在有很多在各个社区各个角落，很多的子女对自己的长辈非常非常的孝顺，而且不为人知，默默的在为这个家庭来付出。我看到很多的家庭在很多的孝悌对自己的长辈这样子的尊敬有加，所以我们要对这个社会做正面的一个报答，我们要做孝悌楷模。我刚才有特别提到百善孝为先，养儿方知父母恩，当你自己有儿女之后才自己父母亲的一个伟大，对自己长辈要悉心照顾，尤其他在年老之后。隆重的颁奖典礼之后，随即展开参会的联谊，全体受奖人以及家属们提前欢度愉快的父亲佳节，整个活动在温馨热闹的气氛当中圆满结束。记者中文新闻报道。